大家好，我是外航员。这期海豚专题的话题是活着。好了，废话不多说，我们进入正题。为什么手脚可能被砍去的关羽田依旧需要活下来？在124期海豚专题《依旧还活着的关羽田》的胡扯中，我们已经根据和桃之柱眼睛形状的惊人相似来胡扯过一番。现在和路飞基德被关在凯多大牢里，能靠口吐鱼骨来杀人的那位和之国高手，有可能就是桃之柱的父亲关羽田。而在漫画926话中，通过依旧在牢房中观察着路飞和基德这两位罪恶时代如何不忍耐又狡猾的教训大牢看守的情节，我们也可以完全确定电影中的这个人物确实并不是基德，这无疑就进一步推进了他是关于玉田的可能。但根据漫画926话的剧情，关于这个有可能是玉田的嫌疑人物似乎又多出了一个残酷的可能。虽然凯多海贼团台柱人造河马果实能力者多鹏那诡异的河马残杀房间很好的阻碍了其他看守看到路飞和基德如何对他施以暴行的过程，加之基德老道狡诈的狡辩和路飞其实还完全不过关的说谎表情，算上他们可能也没有证据，而在这次重伤监狱看守的事件中蒙混过关。但从他们在反抗之前监狱看守对他们非常明确的警告中，我们就已经得知，在凯多的监狱里，如果犯人胆敢反抗看守，第一次就会被斩去双手，第二次就会被剁掉双脚，而第三次就是死刑。从漫画分镜在讲述这个残酷规矩时所最后落在大牢中的这个监狱高手的那一个漫画来说，他有可能就是曾经多次反抗看守而被用这个监狱规矩所惩罚的犯人。换言之，以124期和这一期海豚专题我们的胡扯为前提，那关羽田有可能已经在凯多监狱这20年的关押中因为反抗或是保护他人而被砍去了手足。而巧合的是，他的两位忠心部下猫腹蛇和犬狼公爵正是因为誓死保护雷藏而遭遇到了被凯多海贼团海灾杰克分别砍去了手和脚的下场。从对路飞和基德这些强者不杀，而是通过驯服让他们加入到自己麾下的方式来说，对于光远与田这个级别的强者，凯多自然就不会舍得将其轻易杀死。而正如124期海藏专题所说，由于光远与田和罗杰一样通晓整个海藏世界的秘密，凯多有可能就在对外界隐瞒的情况下一直留住了他的性命。这些因素可能就正是多次反抗看守的光远与田虽然可能已经被砍去手足，但依旧却活在监狱里的原因。区别于其他犯人能通过做苦力而获得食物，而是只能被关在牢里每天被发放一条毒鱼的特殊对待，可能就是因为他曾经在监狱中太过多次和强大的反抗行为。说到这里，我们再来到漫画926话，接着的来自乌索普和企鹅裴金所传递的来自警卫们所画传单的武士们，虽然他们在获得这些讯息后的反应各不相同，但以和之国民不聊生的现状以及大部分武士对光羽族的忠诚和拥护来说，他们十有八九就会响应号召在时机到来时揭竿而起。但也正如九天丸所说，这次反抗行动的发起人物也就是来自光羽族20年前的桃之柱警卫门行人已经舍弃了这个国家20年的时间，虽然他们的初衷是拯救和之国，但20年的这片空白却也是无法被弥补的。对于他们的回归，和之国的大家也未必都是开心的。换言之，和之国现在的武士们虽然有反抗之心，甚至不乏能人异士，但他们未必都能响应警卫门的号召，团结起来共同抗敌。进一步来说，现在全龙无首的和之国需要一个真正强大的人物来领导这些武士们拯救国家，而如果光远与田还活着，那他无疑就是那个唯一的人选。这就正如九天丸所说，他只服光远与田来带领自己。以阿拉巴斯卡和德雷斯罗萨这两个王国在草帽团的帮助下重回光明后，都会让原来拥有优秀品质的国王来重新回到王座领导他们的国家来说，如果和之国最终能被拯救，那只有8岁的28岁桃之柱自然就无法完成带领国家的这个重任。从这个层面来说，也只有他的父亲光远与田具备这样的能力和威望。因此，即便有可能已经被砍去手足，并承受了20年的忍耐和折磨，光远与田也需要活下来，带领和之国重回开国之路。好了，本期内容就这么多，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我是航员，海豚专题，我们下期再见。